台南市安南区早期是台港内海地势较低，一拄着雨季落大雨，闸门溪暴涨就会淹大水。为着百姓生活，当时居民用竹仔造成竹笼仔厝，拄着淹水就扛厝走，形成全国特别的扛厝走溪流地方习俗。这届公部门甲博物馆做伙举办活动，希望让民众熟悉台港著名100年前对抗水患的历史。位伫台南市安南区，旧时称为台港。伫遐有竹笼厝，是台湾较有的建筑和文化。台南市文化资产处和台湾历史博物馆开暗了彼岸宫，做举办扛厝走溪流，当期间的旧厝地活动，其中为提供几百名民众扛着数栋的竹笼仔厝，让民众认识台港著名100年前对抗水患的历史，体验早期人民合作扛厝迁村的过程，来了解咱的祖先过去生活的情形。甲实际面对大自然的情形，所要保护家己的生命财产所做的努力。真感谢咱利用艺术，真正有够勇的，勇白安尼嘛是咱的民俗工艺保存者。希望咱今仔有看到现场有一寡小朋友，咱的爸爸妈妈甲讲会当甲解说讲谁要扛这个厝，这个厝毋是。我才和嘛毋是迄个这是咱过去的祖先行落来脚迹。文字处也举办借由这处的活动，让大家了解这段闸门溪流域的历史，为闸门溪的河道改变，竹笼仔厝成为无形的文化资产。居民小办破先耍，进一步思考环境变迁和现代人之间的关系。透过这项活动的溯源和传承，和当地基佬的扛厝基地。成为具有考古的地方史。记者苏英河南区采访报道。